有关 QR code、二维条码，还有 AR 还有 VR 的一个介绍。我们今天会用到平板，然后我们本来是用单枪的，然后老师借用电脑教室的荧幕来做广播。好，今天找你们画一张图片，有没有？有吗？好，这张图画你们认识这什么图吗？晓不晓得？不晓得。它长像什么东西？眼睛。哦，有点像眼睛啊。太阳。好啊，现在左下角有一个黑色的条码，对不对？然后在你回家的时候可以用，你在如果手机或平板的话，啊，你可以把它扫下去，就可以来玩这东西了。老师今天最后会有一个测验题，如果你们第一名那一组的话，会多给2张这种纸张，可以回家玩玩看。好，那现在我广播了哈，来5、4、3、2、1广播。好，今天上课程就是中间的认不认得这个黑白的一个小方块是什么东西？什么条码？条码多种条码哦，条码有斑马，对不对？1维条码、2维条码、3维条码都有哦，有各种不同的条码。他们猜是哪一个什么条码？3维条码。啊，这边那么先进哦。3维条码，啊，有人电视做3维条码，在杂志上看到过哦。啊，这是2维条码。但是我们今天介绍第一个介绍的方式是2维条码。我们看2维条码的一个基本介绍哦。2维条码是最早从这边研发出来的，1994年的时候，他们发明的2维条码。我们最早看到我们的一个包装盒，就是一些食品的东西都有黑色像长条状的东西，它都要标示一些数字。那一般来说，最多在10几个数字而已。那我们这2维条码的话，它资讯可以藏比较多，它可以放到900多个中文字哦。我一般来说不会放那么多啦，但放20-30个字而已。这是我们最常见的2维条码。2维条码有什么好处呢？这条是为了结合我们的手机，我们可以快速的去连接。好，我们看一下这网站，各位同学，请问这网站它有多少英文字母？想看多少英文字母？我们要数看好不好？啊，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啊，估起来应该有50-60个英文字母。你们如果要打上去的话，连着网站很麻烦。有没有更快的方式？好不好？我们来比赛看看，看谁先进这个网站。我给你的网址，先把它抄起来，把它打上去。你先说老师饶了我吧，我决定放弃了，对不对？好，那一样哦。这是老师的平板，这老师平板，我们打浏览器哦。正常来说，我们导一个网址的话，你去打开浏览器，打开浏览器，然后开始打网址。正常来说，你这样打昏天黑暗。那么更快的方式，什么方式？我们打开我们的手机、平板或手机 APP， 左下角有个2维条码的 APP 程式。你今天点击2下，然后我们扫这个我们的网站实现2维条码，然后对着它镜头一照就可以扫到了。老师对着镜头一照，然后这边解码，会把这个网站的网址迅速读进去。好，接下来我们解码之后，我们平常知道画面呈这个状态，我们就要点击开启网址。好，不好意思，老师没有上网，这个我连着录一下，就连到网站上去了。稍等一下。一样，我再点击一次哈。点击好之后，它画面会成网址一个状态哈。
然后网址老师已经特别缩短过了8点走网址，那各位看可以比较简化许多。好，点击开来。这塔利课程。好，就到这网站，看影片网站。我这个条码之后，你如果用单独打的话，可能需要花到2、3分钟时间。如果根据2维条码的话，你就快速导这个网站方面。而网站的话，借由这网址，一般是最基本性文字的介绍，它可能是些讯息。那比较好一点的话，点你到网站上，会提供额外资讯给大家。这是一个2维条码的一个应用示范。那2维条码在我们生活当中还有什么的应用？看这一个简单的一些网络上的介绍，这是在一般社会当中我们2维条码的使用。比如这台公车，在国外公车，它有2维条码。这个公车简单是一个8笔画资讯，可是你还有更多资讯怎么办？它就会扫这个条码可以连到网站上，它提供8笔画类似的相关的讯息，比如销售讯息或者影片讯息等等，都非常方便。那以下这些简单资讯我会补充它的说明。那有的2维条码中间会放一些 logo 上，让它给特殊化。好，这是一些它经常应用我们可以这样子做各种方面解说它会比较简单许多，它不只是一个条码，不只是像文字，它能包含一段影片、一段解说。好，以上是我们2维条码的一个在杂志上的一个介绍。好，这是我们2维条码的一些50种其他的一种额外应用。那有的人会把它贴在衣服上，可能是自我介绍吧，加我做好友。现在我们最常见是用 LINE， 对不对？加我做好友的一个讯息，或者商业广告等等。好，这个第二是专属的茶杯，你可以可能是你的讯息。比如这茶杯你想要名字的话，容易脱落。2维条码有好处是什么好处？它可以容许10%到15%的一个破损率，就是说你的条码不清楚，它还是可以辨别出来。就少一部分的话，那我们可以把它简化一些资讯。还有那纹身这纹身就不建议了。第二个是米的资讯米的来源等等。我们最常见的是那个食品地表，我们现在台湾也开始慢慢在做了。这个是太古达人的一个这个2维条码，你如果成绩很高的话，你可以借由手机登你的成绩上去。以上是一些相关资讯。这是我们的 QR 签证。就是在护照的时候扫这个条码就先出关。这是另外一种介绍，这个是 AR 的应用它扫上去之后会产生一个动画，叫汽车，就不用到现场去看就可以。麦当劳有一个类似的资讯，有空去吃麦当劳看看，包装纸上是2维条码，它会显现出它的热量、它的来源，或麦当劳的最新促销讯息。这是 7 的一个微波炉状态，是扫一下之后，它自动帮你显示加热时间，还有温度等等，非常方便，不用再按，扫一下它就控制好。一些比较特别的这也是可以扫的，这是日本有的2维条码。以上是我们一些2维条码的一个介绍。那2维条码是大家也常见到的话。那我们现在介绍 AR 扩增实境，有没有听过扩增实境？听过 AR 的举手。没有听过的举手。没有手的。好 ，OK 好，大家都没有听过。好，看一下 AR， 这是我们台中 IKEA 的那个商店，它有做一些商品的导览，来播放。
各位有看到那个椅子在里面出现，要透过荧幕平板才能出现哦，如果眼睛看是没有的，然后还把那个电脑影像跟真实影像做结合，就可以想象说到底家具适不适合购买，这就真的家具了。这一片家具，它会透过你只要透过它的一个码，一本杂志，一般用杂志来触发放在地方，它显现它的家具，它可能不同页数就会显现不同的2维条码出来，显现它的影像出来。我们称为混合实境。混合实境主要是把我们虚拟的一个影像跟真实影像做结合，来做电视有不同的感觉。那这也是我们台湾的台湾介绍，还有那个神奇宝贝介绍。大家好，我是主持人李欣，大家看见完在座位，神奇宝贝有新作品哦！这次是真的让大家成为现实中的神奇宝贝大师啦！这款神奇宝贝后结合了多功能，让玩家们可以在世界各地的角落抓到神奇宝贝哦，而且还可以互相通信交换，一起对战呢！马上看到的详细报道吧！大家还记得2012年推出的一款结合多功能的手机游戏 Embrace 吗？现在众团队还认配上合作，将大家熟悉的神奇宝贝做成世界地图版啦！游戏结合虚拟和现实世界，玩家可以通过定位系统寻找神奇宝贝，不仅忠于原作，能拯救神奇宝贝，交换神奇宝贝。预告中也透露跟现实多人一起挑战其他的神奇宝贝。另外，官方也计划推出神奇宝贝 All-Plus 推多控制器，这个结合地标标志和宝贝中的控制器，看上去神奇宝贝时会自动震动闪烁，让玩家可以独立盯住手机，减少不必要的意外发生。游戏预计将在明年于双平台上推出，将采取免费的方式供玩家下载。神奇宝贝的粉丝们千万别错过喽！这是我们那个游戏机里面所介绍的货真实境那你可以透过你的荧幕这个玩现的枪战游戏，还有人就戴眼镜就拿个东西就可以来玩枪战，有点像我们的飞行驾驶那个头盔一样，它所有资源显现在你的头盔上或者荧幕上，它就是一个我们称为 AR 的一个技术，货真实境。今天是叫你请各位同学画这张图形，这也是一个扩张实境的一个图形。现场玩玩看，大家不会让你以为说这是遥不可及的东西，这已经在我们生活当中可以看得到了。回家看看你的中华电信的那本，包括电话号码簿，你看它封面、它底面，它有类似这种游戏可以玩。记得前几年是白白的，你照那个，你就把那个手机对准中华电信的号码簿，它就出现摇钱的白白的东西，再摇一摇，就会抽签出来。上签，今天诸事皆吉。好，那现在我示范一下如何使用这个 AR 的一个方式首先各位，我们2人一组，好不好？那今天我就先左右两边一组好了，我们来先拿平板，2人共用一台。好，那老师，然后之后看一下你的荧幕看一下这个外观打开来。这边有个按键是 iPad 这个比较不会宕机的是特别从学校带过来，这是我们想中心提供给各校使用的就这边有按键打开，有人不会用举手，不会使用 iPad 的举手，会使用举手，不会用好，不会用的话是最好那如果不会用举手就可以它这个按键开始跟结束，结束按这个电开关开始按这个就可以了。我们有个口诀，一直滑。一直滑动，然后点击2下它就开启了。随便点个程式，我们今天所有程式都放最下方，我们就用这3个 APP 程式。第一个是橘色的圈圈地方叫 QR code，第二个是 YouTube APP，大约介绍可以来用到
YouTube APP。第三个是 QUIV 啊，这是 AR 的扩增实现的 APP。我刚刚一直说你看电脑荧幕。第一个就是这个扩增实现的这个 APP， 它图案长是个蓝色方框，白色蝴蝶造型，看到吗？好，第二个的话就是这 YouTube， 这白色框框，一个红色中间长白的三角形。第三个 QR code。好，那一样，我们今天第一步先点击这个蓝色这个这 APP， 点击2下。点2下之后，各位同学要站起来使用，因为它有一定的距离，大概要30公分距离。你要把整张图形涵盖进去。我们看现场操作给大家示范一次。它是一样的，因为老师是喜欢用小台的点击以后会产生这个画面你会稍微慢一点，大概等5到10秒钟然后会出现这一个 QUIV 一个画面，中间有个手机平板画面，点击这橘色白色蝴蝶，点击2下。点击2下之后，你会看到什么东西？你会看到你的镜头会看到那个图形，对不对？它使用的镜头，它产生红色属于错误的部分。里边涵盖整个图片，它产生蓝色画面。它有3种画面，第一种红色画面是不合格的，第二种移到正中央的时候，它会变成蓝色画面蓝色画面正确的 ，OK 吗？这转绿色开始解码，解码完之后，它产生什么图片？它产生立体的一个图片，这是什么图片呢？晓不晓得？你如果不晓得的话，可以点击图片中央各个部位，它告诉你它是什么东西来，各位同学可以试试看。试完之后，我有没有代笔？没有代笔的同学可以把它写上去，那什么构造？把它写上去，就写这样子的话是有奖励会获得新的一张 AR 图画纸。可以自己尝试看看，如果有问题要举手问老师你要站起来用没关系，因为它需要一定的距离，站起来用。每张都不一样这个图画。手机也可以那老师你会用的话，有空白的可以随时用看然后把它的部分挤下来。右下角 APP 扫下 APP 灌进去 ，iOS 跟 Android 都可以使用按这样就是现在空白的话，我照上我再录给各位老师，你可以过来看一下它的操作下来那个 APP QUIV 就蓝色。它现在补它的这个 QUIV 红色，你打那个。各位同学们可以先坐下了那个这张图送你们你回去慢慢找，我们是点一下，坐下来就你先坐下来，它显示出来的每个人画的都不一样，所以它可以根据你图的颜色做分彩。来，好，各位同学再看我操作一次一样，你涂完之后，你是画什么颜色，它产什么颜色，所以你画漂亮就漂亮，你画蓝它画蓝，你画绿它画绿，你们有没有画一模一样？不用画一样这细胞长得不一样，它是细胞，
你们好像说你们没学过细胞，对不对？可以让你介绍生物的体验，里面从构造，当你国一上生科的时候就不会那么害怕了。好，来示范一次给各位看哦。你点击2下，点击这2维条码程式，扫这图面，记得红色位置不合格，变蓝色画面，整张照住之后，它就不见图形。你可以拉近拉远，拉长拉短都可以，跟边长都没关系哈。还有告诉你这个部位，下面还有右下角还有一个这个锁链的东西它会告诉你基因的构造弹出来，这种动画。那你有空的话，记得回家把这个写上去，写上这个是什么构造部位，写在上面。隔天下一节课老师要收回来这张学习单，要不要写？没有的话就领到下一张的纸了。还有下一个 AR 的每张都不一样。好，以上是我们 AR 介绍，接下来我们介绍 VR， 什么 VR VR 我们专业扩增实境跟这是虚拟实境，它是模拟一些真实状态不会在你录音现场同时要放下平板那以后我会再抽其他部分。好，看360度飞行人好，先用电脑操作给你看，电脑操作他们这个飞行伞，对不对？老师可以任意控制它的镜头画面，用滑水控制的。我们向左好了，左，上，下，看它头部，对不对？它地面有去高震的话，就往上看就好了，你们会太害怕了。左右上下都摇晃。现在我们跟滑鼠没有那么好的感觉，我们用平板感觉一下 VR 感觉。各位同学一样，用平板你回到这个平板最下方这里，有个红色的 APP 叫 YouTube， 点击2下，点击2下之后，键盘的升上网了。右上角有个放大镜，这个放大镜，点击2下，我们搜寻360，知道吗？这是输入它，我输入360，输入点击360，然后搜寻。所以第一个画面就是有2个在跳伞的东西，你点击它，放大来看就可以使用了。各位同学可以开始操作来，点击360，然后要放大，有网路？没有网路对，有网路稍等一下。强迫人家看。点击第一个稍等一下，网络比较慢这2下，再来放大。然后第一波广告。放大。那同学你拿那个萤幕拿起来，想象它是你的窗户你往左往右，它萤幕会随着你的角度而变动好像你在看窗户外面的情况一样可以吗？直接用手滑是拿起来晃看左边看右边看上面看下面另外一边应该不是单独还会。各位同学可以看我示范一次你可以拿到正前方往上看天空，往下看悬崖，往左看旁边峭壁不要撞墙有吗 ？OK， 左右2个互相轮流用看不会交汇的可以拿直的
那个老师切换哦，再让你感受一下，你回家只要拿着平板，拿着手机点击 YouTube APP， 记得啊，要 YouTube APP。你要透过网站的话没办法了哈，要透过 YouTube APP， 它用麦转换，它用你的平板或手机的陀螺仪，啊，你往它的重力感应器，还有你的一些方位感应器，来侦测出来，会跟你做搭配。啊，这是我们今年慢慢开始有在出现的一些技术啊，叫 VR。啊，你如果有买手机的话，有没有？因为最近手机资讯 ATC 今天都有出一个那种虚拟的眼镜，可以稍微看一下，看看去把我们看可以不用买没关系。你的手机就可以使用相同作用哦。有没有想要买那种虚拟实境眼镜？有没有想要买？啊，那个不建议买，那很贵哈。郭老师也建议买便宜的哈。PC 用杂志来，多同学要放在平板，要看前面哈。这是我们这个红色在卖这个东西啊 ，Google 有个卡泵眼镜哈，你可以去买看，我是本来要买的哦，后来它延迟到货了，它这个比较贵了哈，这699，你可以去网上买那种山寨那种便捷输入的，那比较便宜150或300块哦，拿来用，你拿去把手机哦，这后面有介绍，很简单，纸盒子做的，里面就纸盒子跟2片镜片。这样就完成了，你可以看出它3D 的一个立体电影，还有360度环景，这个效果跟你去科普馆一样哦，不会骗你，跟科普馆接近有90%的相似度，然后说看了之后很惊讶，哦，可以上网去采购一下，哦，这个 Google 卡泵，这是我们 VR 的一个应用，它有10大游戏，这边让你看这个，我不是要来这边买，它提供一些影片，提供一些游戏 APP， 哦，就上面去用。就可以有现成的东西可以玩了。你如果有去制作的话，也可以去上网搜寻 Google 一下，打露天拍卖，你打 Google 卡泵，这 CARDBOARD 就可以了。不建议在这边买啊，这比较贵。那个露天可能是100-200块就有了或者你去自己做也可以，做到很简单，就简单纸片加2片透镜而已。好。接下来我们今天介绍大概是到这边，是我们介绍的第一个是 QR code 2维条码，第二是 AR 或者实景，第三是360度的 VR 实景。那我们接下来做个小小测验哦，看你们对今天的有没有了解？那今天一样我切换的荧幕待会你所有同学一样使用你橘色的东西。橘色的一个2维条码的 APP， 看到吗？就是 APP， 点击2下，然后对着荧幕扫，这个2维条码会连到我们的测验网站，我们要做即时回馈测验，用你的平板来做测验。都很聪明一下就好了。好，请你对着看，对着荧幕使用2维条码。点击之后再扫进去。再扫这。跟着来再扫一次来退出再扫一次。不好意思，老师点错了，对不对？再扫一次，扫这才对扫卡布的2维条码对，再扫一次